赶紧的，走走走，赶紧的！没钱，你这玩意儿住什么房子？大哥，我们跟房东再商量一下嘛。我今天想上班，走吧，快走快走。上班了。我叫于星锤，这是我毕业后房东第4次涨房租，第2次被赶出家门。 我现在心情还行。来来来，把你的破脸盆也拿走。根据我的人生起伏守恒定律，这么倒霉后就能来好运。你看，这好运不就来了？虽然我没有撒。 但有脸盆呢，小英子。 我老板刘宇安，一个高度洁癖和强迫症的高颜值华人，但凡碰上他开会，那全公司就是一级戒备。刘总，这最新的PPT方案您看一下，颜色超过3种，您坐。 于星锤，2杯咖啡，弄到前台。谢恒端，你又来干嘛？啊！哎呀，坐坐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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哎，你下来跟我说话。你听我说，你到底下不下来？我下来。哎呀，啊啊啊！我都想好了，只要你愿意回安山继承家业，我先跟他认你差钱。哎呀，啊啊！我老板，您的咖啡，我什么也没看到，我一会再来送，打扰了。 哎呀，怎么样？看到了该看的东西，我该不会明天就收到开除通知吧？哦，喂。 我是姑妈的律师，你姑妈目前有一套房子，委托我交付给你，可直接拎帮入住哦，请尽快过来办理手续吧。姑妈这么尖酸刻薄，以前还问爸爸借过钱，怎么突然之间会有遗产？不会有什么问题吧？人生的大起大落也真的是太刺激了。 设置成了我的生日，我要是不接受这套房子的话，我就是大逆不道、人间不孝。
该很舒服。我应该试试看。有个人影，还有点面熟。老板，老板，你怎么在这里啊？我怎么在这？这是哪？我家。怎么变成你家的？遗产。谁的遗产？姑妈。你怎么进来？密码是我生日。陈思路989号，碧云天小区2301。2301。这是2302。不可能。我可能太激动了，就搞错了。我家应该是在 你隔壁。老板，我现在就消失。老板，要不我晚点回来帮你把地也给拖了。房子还挺大，但我这人生就不能稍微平稳一点吗？只发财不行吗？自从爸爸出事以后，我的人生就陷入到这种奇怪的魔咒里。我是来收你这几年欠下的物业费。物业费？这么多？阿姨，那个物业费能不能打个折呀？我还有好几天才发工资呢。你干啥？我老心急，这个物业费还有打折的，我还没有收你滞纳金嘞。好急吗？哎，老板，能不能借我？99.9。
着了。我记得你那个房子之前住的不是……衣服上有个东西。嗯，有什么？有虫子。哎，你快快快快给我拿下来！快。好了。看错了，是树叶。雨星锤。你别跑。没删掉你照片是我的不对。那你把手机给我，我自己删。给我玩我干嘛？因为你幼稚。照片删掉。绝对不删，你打我呀。哎，照片删掉。你是这三天假期都不打算出门了是吗？假期出什么门啊，在家里看电影吃零食不爽吗？你平时周末也是这么过的？对啊。喂，小姐，余额不足。啊？怎么又没钱了？我拿点出来好吧。刷我的。谢谢老板，等我发工资我就还给你。走了。因为我觉得我老板好像变了。玉星锤，你看到我。玉星锤，玉星锤，你什么时候把家里弄成这样的？家里可能不是很正常吗？这都快成垃圾场了，这叫正常？还行啊，我一会儿就收拾，现在还没到扔垃圾的点呢。去扔垃圾的话，一会儿被秦阿姨逮住，又要一顿挨骂。那你告诉我，你这堆衣服为什么放在这儿不去洗掉？哦，这个我本来是要拿出来洗的，但是我想了一下，晚上洗完澡还有脏衣服，那就晚上一起洗好了。你赶紧把垃圾桶里垃圾扔掉。啊，知道了。玉星锤，你看你那杯子都洗不掉了，你。这是什么？那这个。这是我设计的神器。你管这叫设计？那不就掏个洞吗？你懂什么？你赶紧把东西给我收拾了。玉星锤，你不答应我了要收拾吗？现在都几点了？玉星锤，你真不把我当外人呢你？哎呦，大家都那么熟了，不要那么客气嘛。哎，老板，坐坐。谢恒端，这就是你的女神。老板，你别这样，我待会儿就收拾了。你不会收拾的，你永远都不会收拾的。整个假期放完你都不会收拾的。老板，你不应该开家具公司，
你应该去开保洁公司，牛啊！你这儿怎么还有一包啊？我刚收拾。哼，潇潇喜欢红豆羹，我亲自给他煮，给他个惊喜。小伙子，阿姨，你喊我呀？大半夜的，你在这瞎溜什么呢？你是哪里的呀？我是2301的客人，我来找我女神的。2301，你找那对小情侣啊？对啊，他们是情侣啊。嗯。